现代科学认为，我们的宇宙诞生于138亿年前，在138亿年前，有一颗起点发生了爆炸。起点是一个质量无限大、能量无限大、密度无限大、热量无限大、体积无限小的点。这个点爆炸以后，宇宙快速地向四周膨胀。经过138亿年的时间，宇宙才膨胀成我们现在看到的样子。宇宙中所有的天体都是宇宙大爆炸之后诞生的，而地球只是太阳系中的一颗行星。在太阳系中一共有八大行星，它们分别是水星、金星、地球、火星、木星、土星、天王星和海王星。在海王星的外面还有一颗冥王星。曾经冥王星也属于一颗行星，但是后来科学家发现冥王星的体积和质量都太小了，于是就将冥王星踢出了行星的行列。如今太阳系中只剩下了八大行星，而地球是太阳系中唯一一个诞生了生命的星球。科学家认为，地球能够诞生生命和地球环境有很大的关系，而且地球满足了生命诞生的三个基本条件。这三个基本条件分别是充足的阳光、适宜的温度和丰富的水资源。由于地球满足了生命诞生的三个基本条件，所以地球才能够诞生生命。根据达尔文的进化论，我们能够知道地球上的生物都是由简单生命进化而来的，由最初的单细胞生物进化为多细胞生物，由多细胞生物进化为海洋生物，由海洋生物进化为两栖生物，由两栖生物进化为陆地生物。人类就是由陆地生物猿类进化而来的。科学家认为，在200多万年前，猿类生物生存在地球上，当时地球上还生活着很多凶猛的生物。猿类生物为了能够长久地发展下去，只能够选择群居生活。群居生活不仅仅能够促进彼此之间相互交流的机会，而且还能够有效地抵抗外来侵略者。科学家经过研究发现，频繁的交流能够使大脑的发育变快。由于猿类生物长期在一起交流，所以猿类的大脑变得越来越发达，最终成功进化为人类。人类从诞生以后就开始不断地探索世界的奥秘。经过几千年的科技发展，人类终于能够走出地球探索宇宙。这说明人类科技发展的速度还是很快的。当人类走出地球看到宇宙之后，人类的好奇心被宇宙的浩瀚所吸引。人类想要知道宇宙到底有多大，在宇宙中除了地球生命之外还有没有外星生命。带着这些疑问，人类走上了探索宇宙的道路。根据科学家多年来的研究，我们能够知道太阳系的外面是银河系。银河系是一个非常巨大的星系，它的直径达到了20万光年。在银河系中天体的数量有很多，根据科学家的观测，我们能够知道银河系中大约有1000亿颗恒星，400多亿颗行星，而太阳系只是银河系中的一个小星系。看到这里，可能很多朋友会产生一个疑问，就是银河系中会不会有其他生命存在？为了解开这个答案，科学家们也做了很多努力。曾经在45年前，美国科学家向太阳系外发射了旅行者一号探测器，当时科学家发现这个探测器的目的就是为了让它飞出太阳系，探索太阳系之外的奥秘。不过这么多年过去了，旅行者一号探测器并没有飞出太阳系。科学家根据计算得出，以旅行者一号探测器的飞行速度，想要完全飞出太阳系至少还需要4万年的时间，所以人类还需要继续努力才行。目前科学家探索宇宙基本上都是依靠天文望远镜来观测。目前科学家主要观测的行星就是类地行星。如果一颗行星处于恒星系的宜居地带，那么这颗行星上面诞生生命的可能性就很大。行星除了需要在恒星系的宜居地带之外，还需要满足生命诞生的基本条件，所以说生命诞生的过程是非常复杂的。目前科学家还没有在银河系中找到类似地球的行星。经过科学家多年来对银河系的观测，我们能够知道银河系中天体的数量分布是不均匀的，大部分的天体都处于银河系的中心位置，这就导致银河系中心位置区域的恒星数量很多。我们知道恒星是能够自己发光发热的天体，大量的恒星集中在一起产生的温度也是很高的，所以科学家判断在银河系的中心区域温度应该非常高。既然如此，那么银河系中心区域生命诞生的可能性就非常渺小。除此之外，科学家认为文明发展都是需要资源的。目前人类的文明还处于0.7级文明，如果人类文明能够达到1级，那么人类就能够利用地球上所有的资源，而且还能够在太阳系建造大量的空间站。如果外星文明的等级超过人类文明，那么我们通过天文望远镜应该能够看到他们建造的空间站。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科学家并没有在银河系中发现有大型空间站，所以科学家猜想，就算是银河系中存在其他生命，那么他们可能还处于普通生命，并没有发展为智慧生命。也许人类的科技在银河系中就是最强大的文明。地球从诞生到现在已经过了46亿年的时间，而人类文明是在近几千年的时间内才发展起来的，
这说明一个文明的发展需要漫长的时间，而且在这中间还需要经历很多磨难，比如说小行星的撞击、大自然的灾害、战争等等。所以说，一颗行星想要诞生出智慧生命来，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。人类能够发展这么长时间，可以说是非常幸运的。如果人类在6500万年前诞生，那么很可能人类无法逃脱小行星撞击的命运。从种种迹象来看，我们能够生活在地球上是一件非常幸运的事情。虽然现在我们还没有在宇宙中找到外星生命，但是科学家认为外星生命一定存在宇宙中。毕竟宇宙中的行星数量实在是太多了，但是在银河系中高级文明可能并不多。如果人类是银河系中科技最发达的文明，那么我们应该感到自豪。未来人类的科技还会变得越来越强大，到时候说不定我们能够找到外星生命呢。对此，大家认为人类可能是银河系中科技最发达的文明吗？大家有什么想说的，可以在下面留言。